来了，有点冷，等一下，我外套呢？我来穿着吧。然后我帽子呢？来了，各位，今天，哦，今天让我有点小小的羞涩，好吧，搞得我又要必须压低我的嗓音，慢慢把这个事情给大家道来。嗯，你不知道我今天北京见面会了一波吗？好多人来了。从五湖四海，甚至有从国外的同学过来看了我一眼，谢谢谢谢谢谢。嗯嗯，拆礼物，大家看到了没？你看后面，对，我特别谢谢各位，真的是特别好。我这个你们过来这个粉丝见面会，这个。有很多一般都是有这种手机啊礼品啊电竞椅啊什么 Switch 啊 PS4 啊这种东西都会现场有的送的是吧，一般都是见面会我送你们东西，结果你看这个后面，你感受一下，我家从那个房间从那里这个东西堆到这里来了，是怎么这么讨厌呢？送我东西我就会高兴吗？我是那种人吗？啊，对吧？对吧？你这个表达一下对我的爱意就可以了，不要下次就不要送我东西了，好吧？谢谢你。嗯嗯嗯，好，感谢办卡的朋友，讨厌。嗯，感谢大仙的女佣啊，谢谢你，谢谢。嗯哼，嗯哼，礼物放冰箱，有个蛋糕。今天这个看到了这个直播间的房管是吧？十步跟那个抱着大宝贝，还有一小鞋是吧？我记得这个终于是这个脸跟这个 ID 是能对上的啊。本来经常就对不上，今天是对上了一波。我今天看着好骚啊，不是，阿才，你给我把那个放到哪里去了？那个照片，阿才，你帮我把那个照片放哪里去了？哪里啊？在哪？哦，那我放个。礼物照片给大家看吧，因为有个照片是吧，像我这么这个像我这种同学本来是要给大家看一下现场图的，后来发现不行，要这放现场图只有这个我好看，这个因为这次很不一样，你说哎，要是我们这个现场都是像我这样的这个比较粗糙糙一点的糙汉子，我就直接把这个图放给大家看了，对吧？结果这一次这个小仙女太多了，我不能拿出来看的时候，哎，不好看，不好，好吧。嗯，你看一下，
这个礼物就是从那个电梯口就一直堆到了家门口，现在放到我这个直播间后面也是一大排，还有东西在那个电梯里面没拿上来，就是这么多东西。我估计我今天晚上的直播内容大概就是挨个看了，酷不酷？多不多？谢谢各位，谢谢各位。下次真的就，不用这个这么客气了。你是真的这个现场人很多，然后我自己都开始产生了怀疑。我怀疑什么东西呢？在我的这个印象里啊，我认为这个会来的这个男生会比较多，是吧？因为我始终觉得我可能这个男性观众比较多，对不对？后来我这一抬头一看，真的吗？是真的吗？啊，都是女生，假的吧？搞得我一度很羞涩，懂我意思吧？你们可能不信，不信的话，我们可以看个视频。哦，这里有个稍微简单一点的视频，我们就放个低像素的，好吧？好，我们要简单看一下啊，对不对？是不是很多人？就我听这个主办方这个说，这个大家很早就那里集合了，太厉害！谢谢安里喵酱，谢谢你。没看到羞涩吗？那当然羞涩呀，好吧。没我，你可能后面晚一点到了。因为是下午一点多，然后早上九点就有同学在那里了，然后还一起去吃了个早饭，对吧？气氛一度融洽。有没有人约个早饭呢？特好，你知道吗？感谢安里喵酱。这不修不在，你首先你不是你有这一刹那会让我觉得我需要再进修一点什么，这个大家这个大老远来看我这不是表演个唱歌或者扭一段秧歌还是怎么样的，结果我这个人是吧，唱不了也扭不动，你知道你这唱不了扭不动的，别人就很好奇了，哎，这什么呀，怎么这么多人去看这个小伙子，怎么这么奇怪啊，这干嘛的，这拍我好像见过他，这个人是不是拍什么电影的，还是拍什么电视剧的啊？我好像有点印象啊，是吧？别人很好奇，结果好奇来好奇去，哎，怎么跟他想的不太一样？好，谢谢这个张胖子，你什么时候减肥？我尽力啊。路上还有阿姨问我，你们这是干啥？对不对？你把你的视频放大。打游戏，今天要这个拆东西要拆很久啊，估计打游戏得晚一点了，朋友们，好吧？感谢这个同学们，这个来这个北京见我一面，好吧？谢谢。拆礼物吧，开起来。先是不是他为什么送了一件衣服给我，不是这个衣服哦，我看懂了，他应该是送了一个加厚版的给我，送了个粉色的，这个我这个明天再穿吧，是吧？现在穿要脱衣服有点麻烦，
这里面有封信，比较短，我感觉我这念信应该是念不了的，这念信估计这今天晚上念过去了。做你做我的盖世英雄，阿发哥哥，谢谢，嗯，对吧？嗯，他这个还把我的照片贴到他这个墙上面了，哇，你这真小迷妹吗？嗯，什么？哦，D啊，可以，嗯。脱衣主播，别闹，放好，感谢这个，阿发哥哥，谢谢你，嗯，大屏幕，哦。大屏幕太近了呀，别把脸靠我这么近，我害羞，好吧。好，谢谢冰可乐的飞机，谢谢。这是吃货大军团，百吃不胖福，看到了没？应该是，不是这个没信的吗？就这么耿直给我了。是阿发哥哥，哦，对，鹰，奖状，人见人爱，步步升南京板鸭，酱牛肉，小米锅巴，肥牛，喜之郎果冻。可以，我被投食了，谢谢。哦，现场有这个观众朋友送了我个那个鲜贝，谢谢呀。嗯，还送了我一个那个棒棒糖。啊，但是他这里面信藏哪了？这没信，我怎么知道是你是谁啊，同学？啊？纸的后面，奖状的后面。哦，怀旧零食大礼包，慢慢吃吧，别吃拉肚子。也别吃胖 ，from 阴阴怪没事干就，谢谢，零食怀旧大礼包，之前给他说的，我看有没有，这不是大皮哥，这是经典的那个小棒条，叫。咪。哎呦，我受不了了！这个肯定有人会，我们严肃一点。小时候吃的这个咪咪很好吃，好吧？嗯。OK， 下一个。这是，啊，这是把我的头镶嵌到一个玩偶里了，好吧？嗯哼，我看一下，啊，这是一个这个阿珂小手办，看到了没？看到了吧？给大仙 ，OK， 放这里。好，谢谢小欧流，谢谢你。嗯嗯，哇，这个信就有点长了，我们看读不完呢。大仙，我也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可以让你看到这些话。喜欢你才不到一年半的时间，才不到一年的时间，有点短了。以后我会永远喜欢大仙，支持大仙。我们把这个信都留着吧，留着后面一起读，不然这所有的东西都拆不到。先感谢一下这个桃子酱，真的可爱。2018十月十二日，谢谢桃子酱，真的可爱。先信放一边，这里面还有个东西，
这是我的那个玩偶娃娃。谢谢多情打扰呀，谢谢你。啊，有个杯子。杯子，勺子。哎，你不是，这不是送了我一个东西吗？为什么还要附赠一个杯子，加一个勺？谢谢谢谢，来，阿才帮我装好。这个是，这是什么？我要重新再念一次他的名字。谢谢，桃子酱真的可爱。谢谢谢谢，嗯。感谢大仙牌死粉，谢谢你的飞机。悲剧啊，这一代是这一代是四季难开，看什么东西啊？这是什么？明信片，对，是一套明信片。这个四季难开，然后这上面应该是信。天津南开大学，帅哥来玩呀！好嘞，您。林雨涵，谢谢。又是这么多零食。这能不胖吗？这放这么多零食，手工的这个，这就是那个饼干，应该是手工做的吧？这个盒子看起来像啊，好吧。OK。我看一下，这个信卡在里面了，有一封大的信。啊，这个比较长啊，这适合午夜的时候给他读啊，这整整三大页，我现在读应该是来不及了，朋友们，好吧，留着这个下一期这个电台的时候给大家念，我把信都放在一边，先看他是谁。马天。马天贝。谢谢。OK。放一边。这里面还有很多东西，都是零食。这个什么？这是什么？大大口香糖。可以，这个东西很经典，吃过没？好的。马天，不是，那个字我突然忘记怎么读了，一个背加一个胸。纯手工制作蔓越莓曲奇饼，第一次做，务必装作很好吃。可以。吃过吗？什么？南国纯椰子粉，天然椰子粉专利技术。这不知道的话，我还真的以为是厂商给我寄的呢。南国椰奶咖啡，真品椰子粉。不添加色素防腐剂，喝椰子味饮料，选择南国珍品椰子粉。看看这什么信。摄像头对焦有问题，
哎，他能不能把那个自动对焦给关掉啊？我看看，没有啊，他的摄像头很奇怪，他就不停的自动对焦。好吧，嗯，大仙你好，字见谅，字丑见谅，眼镜是给阿才的，剩下我都带了双份，记得和阿才分享。另外，小鞋亲情奉上，请于直播间打开，不慌，喝口药，谢谢。这是小鞋，他今天好像上台了，特别给面子，还帮我疯狂打广告。赵云，我只看六八八。我觉得他在台上挺放得开的，我一开始不知道，后来知道了是他。是啊，我感觉他鼓足了勇气，说出了这种广告语。六八八，每晚七点半。感谢小鞋。好了，嗯，特别实在。大仙打游戏吧，你等我拆完了。他还帮我准备了一波 ABC 卸妆棉，可以看到我吓一跳，我以为他是不是放了些怪的东西进来。嗯，好，感谢你的卸妆棉，谢谢谢谢。但是我是用卸妆水的，我也不知道这有什么区别。嗯。是什么？零食归你，你归我。可以，大家看他用的这个封面图，我真的是醉了。刚好有一瓶王老吉，我现在口也能渴，我可以喝一喝。吸得很魔性，可以。请纤纤的小可爱代笔。那爱大仙的气鼓鼓啊，谢谢气鼓鼓，这是气鼓鼓给我的这个信啊，我先把他的这个王老吉喝一波，口有点干了。哎呀，我喝一口。我喝一口，缓一会儿，我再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当时现场的各种情况，可以给没有来的同学们分享一下，好吧？过期的，不可能的。好，可以稍微聊一下。我怎么又有点热了？等一下。还有一个可乐，有一个王老吉，我选择了王老吉。他是我先在那个现场，可以，我就感觉就是大家都很热情嘛。明天再给大家放这个视频跟这个图片吧，好吧。今天就是看一下这个礼物，这礼物真的送太多给我了呀，下次来就不要这么客气了，我说真的呀，这次没开玩笑了，好吧。你这大老远的跑过来，每个人送我个东西，你们来就来看看是吧，近距离互动一下，见证我帅气的时候不就好了吗？好吧，你这送我这么多东西，我这个特别不好意思呀，搞得我这个一出来，哎，在家里天天吃，天天这个直播都没干嘛，然后一出来就骗吃骗喝，大家都送这么多东西给我。好吧，可以啊，谢谢谢谢。
嘴上说不要，身体很诚实，没有，真的，我就希望这个来的人，这个都一般都会准备这种科技礼物，还有签名送给大家就好了呀。啊，这搞得好像我在这个房间里面关太久了，这没人给我吃，也没人给我喝的，我这一出来，大家都是吃吃喝喝给到我。还有没有数学课本？没有了，没有了，太多了，太多了。我缓一下，缓一下。我给大家分享一下我这个今天这个见面会，它这个整个流程嘛，就是在西瓜 Play 上面。首先让我这个比较冲击的就是，哇！我第一次拿着麦在上面说，顺风，逆风，我是吧？这个所有人都知道。怎么接我都可以不用说话了，我说这种感觉实在是太好了啊！有的时候你这个说话下面一点反馈都没有的，很烦的好吧？这次就完全不一样了，然后也有这个小女孩子特别可爱。我就喜欢这种感觉，是吧？装的特别好，啊，我都在直播间给大家聊过，是吧？假如说你这个有机会线下看到我，你这个装的热情一点，我也会很感谢你的，是吧？这个大家都装的很热情，让我一下觉得大家真的是太好，我是吧？我就很喜欢这样的小女生，特别棒。我今天抖音发了福利，是的，1000万订阅了嘛，好吧，不是装的好吧？啊，这么走心的吗？啊，我真的就是你一下这个变换了，本来真的是去上海的那一次，感觉男生还蛮多的，啊，这一次就是女生都还真的挺多的，让我不禁产生了怀疑啊，我原来直播间真的这么多女生吗？啊，我男生就是上海那一次男生多的话，就是跟他们这个在台下疯狂聊啊，你怎么聊着玩啊，蔡文姬大爷，他就跟我聊这些，是吧？这个女生多了啊，大仙好帅，大仙你真的比直播好帅啊，是，我就啊是特别谢谢，是吧？我你没有是没有那么帅，其实我就在心中在这里暗爽，好吧，我就笑得合不拢嘴，然后趁我这个笑得合不拢嘴的时候，我一笑这个脸就变大了，就被别人拍到了，就很烦，好吧？你不要逗我笑了，是吧？特别是这种羞涩的笑的时候，这个脸部这个处于一种很别扭的这种畸形状态，真的又不能放开怀抱去笑，他只能憋着笑，是吧？那个时候拍我照的时候，就是这个表情极为凛冽，是吧？暗爽的那种表情一下被别人拍下来就很尴尬，你懂我意思吧？你就看看我在台上的时候，这个摄像老哥在拍着我，你懂我意思吧？然后下面的这个女同学说啊，大仙你真的好帅呀，我那个表情一下就帅不起来了，好吧。好，谢谢挖掘机不吃辣，谢谢你。然后就是现场呢，然后第一就是互动环节嘛，这个第一个就是有这个，我是不是觉得自己是 idol 了？是，还行，很好。好，感谢办卡的朋友，谢谢。找到那个感觉吗？哎，可以。
的确找到这个感觉了，这个北京的同学们太给力了，谢谢谢谢，就搞得我好像一下感觉自己很红，小鲜肉，流量小生，我吧，对不对？当然也不是，对吧？这个在就是小网红嘛，谢谢大家给面子，好吧？感谢今天特别谢谢来的朋友们，是吧？很热情，这个不说了，我干了。哇，嗯，啊，谢谢发儿加油，谢谢你。嗯嗯嗯。嗯，开玩笑了，开玩笑了，是吧？我自己还是心知肚明的，好吧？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嗯，啊，我还是再回顾一下。第一，这个刚来这个上台的这个粉丝有这个女生嘛？然后他说：“这个大仙能不能抱一下？”我当时一听到这个问题，这个现场就很多女生说不能抱。我觉得我本来是准备意思一下，是吧？我这个之前抱过这个女生，主要是我这个想了一下，我这也就直播两年了，也是成功的把我九块腹肌修炼成凝聚成一块腹肌了。这个我就不好意思去抱你，免得伤到你了。你懂我意思吧？这是我们做直播行业都会有的这种绝学，好吧？啊，好吧，谢谢你，是吧？感谢热情。这个男生体质好，我们抱一下没什么关系。这个女生这个比较柔弱，就别伤到你了，好吗？嗯嗯，九九归一，你可以这么理解吧？所以说如果下次还有见面的话，这个怕伤到你就不要抱抱了，好吧？怎么练成的教教我，你自己慢慢也会的了。啊，谢谢谢谢。然后还想再想一下，再回忆一下这见面会上面还发生了什么事儿。嗯，本来是准备站在台下准备的时候，这个同学们都在拍我，我也准备拿个手机，是吧？你拍我，我也拍你，你对着拍，准备发一条微博说反弹的，是吧？他们就不停的拍我，我也准备拍他们。后来这个网很卡，最后出去还没反弹成功，下次再这样弄。然后再就是有一个有很多这个情侣结伴而行啊，我很感动，是吧？让我祝福他们，我就祝福了。还有这个什么考雅思的同学呀，考这个微积分的同学啊，线性代数的，是吧？拿着课本让我签字，我感觉大家好像学的东西都很深奥的，好吧？然后最让我记忆犹新的就是上台签名，有个母亲，她说：“哎，我和我这个小孩十四岁的小孩都特别喜欢看你的直播，特别喜欢看你的直播，你能不能，你一定要这个帮我叮嘱一下他，说这个让他好好学习，他很聪明，他就是没好好学习。”那我这一听我就挺感动了，这是他妈妈过来帮他拿签名照，估计他这个。周六应该是要这个补课还是什么，结果他妈妈过来帮他拿签名照，我觉得挺感动的。你看你妈对你这么好，估计还能放你看看直播，放你打打游戏，你有这么好的妈妈，这还不好好学习，我真的要锤死你了，对不对？这个事你要好好想啊。所以说你这个十三十四岁的朋友们，上学的同学一定要好好学习啊。嗯，好吗？谢谢 MS TRRY， 谢谢你。那还有，那个妈妈真的和你们聊了好久，是不是？
对，哎，这石户不是老师吗？这不应该好好跟他聊一聊。强烈要求广州粉丝见面会，有机会会去的呀。现在是礼物环节，是的，是的。然后我觉得就是，其实咱们这个直播间有这个很多，真的是有很多小孩子嘛。然后我们就尽量的说能给他们正确的引导，大家都有责任。假如说你上班了还是怎么样，你是这个作为这个六八八的一员呢，有这种同学是吧？你既然上班了，你体会过这个社会的艰辛或者这个艰苦，我相信大家对这个学生时代都是抱有美好的回忆的，就一般都会像我们这样去苦口婆心去劝一下，对吧？有些同学不开心呢，上学不开心，我觉得是成年的朋友啊，都应该给予帮助，给予温暖，对不对？那我既然在直播间，也肯定会对这些小孩子说要好好学习，这是必须的，对不对？看直播玩游戏都是娱乐的东西，你也不能说死学，对吧？你这个死学效率也很低啊。没错吧？你该娱乐的时候娱乐，但是你该好好学习的时候一定要好好学习啊，好吧？那有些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家长父母的话实在是，有点难听进去。他可能他比较喜欢我，那我是当然是愿意去多跟小朋友们，直播间的小朋友们多说一下，好好学习非常重要。对不对？你就小时候特别叛逆，就是爸爸妈妈话怎么听都听不进去。相反的，喜欢一个老师或者喜欢一个辅导老师，觉得他特好，他跟你说话听得进去。那我觉得这个既然有一部分这个小朋友比较喜欢我，他这个能听我说进去两句话的话，那我肯定要把这个话说到位，对不对？所以这个妈妈不用担心，是吧？我肯定是不会让这个小孩子在直播间，是吧？刷礼物啊，或者是用太多时间在这个玩游戏上面了，好吧？好，谢谢办卡的朋友，谢谢。然后我再想一想，还有什么好玩的事儿？其实我每次觉得这个见面的时候，你单独给我个麦克风，我这个跟台下的观众聊聊天互动一下就可以了。我觉得我这个人还是比较好聊的，但是我每次就放不开，因为他总是有这个活动脚本要抽奖嘛，然后我自己又记不住那些奖品名字，所以还是得主持人来说。但主持人来说，我们就会陷入一个比较正经的这种感觉。大家第一波哎发个奖品，第二波发个奖品，然后我想说话的时候那个感觉不一样，就是这个监听不够，就是我说话我自己听不到啊，我就还没有找到那个感觉，那种互动的感觉，所以我总觉得是有点这个说话的 feel 没有找到。它不像我在直播间的时候这个说的那么畅快跟自然，我签名的时候还有个几个小女生不停的调戏我，让我也很羞涩，好吧？感谢绝尘，谢谢小文559，谢谢你。还打游戏吗？晚点打。哇，真的有下次的话，真的不要带礼物了呀！好，送了很多玩偶给我，这是狗还是猫？这是狗，对。草莓白巧克力，可以。棉花糖。这是什么？燃烧35小时。哦，那点着后就会有那个整个房间都会有香味的那个蜡烛。好吧。还是谁信任？可以，我真的是，你们再送我玩偶的话，我可以把我的房间装扮的跟这个女生房间一样，这个玩偶可以堆一床了。
哦，哇，他这个字写的真的是，真的是好，跟这个打印体一样的。了解一下。好，谢谢脸面，谢谢张居妹妹婉君，谢谢你。你看这个字，跟打印体是一样的吧？我先以为是打的，后来已经整洁到这种地步了。这太强了吧、这种就是那种我们上学的时候老师说、哎、这个看字心情就很好，会给你莫名其妙加个两三分的。好吧，他怎么没有留名字啊？你好呀，名字呢？明年嘉年华我一定会去看你的。好，那年宝啊，这个水友叫那年宝，好学生的字，是的，那年宝，谢谢你。太多东西了，朋友们。好，又是吃的。送给胖仙 ID 就是爱彩彩啊，蛋黄酥、蛋黄酥就是爱彩彩，谢谢你。还有一个依旧是娃娃，我等一下可以把娃娃全部放，这娃娃是可以，这有开关吗？什么？吓我一跳！等一下，打开这录音。哦。我以为是录音。是什么？闹，吃口药。你玩不懂的，它到底是录音还是什么？它在那里叫的吗？这个东西。哟。哦，他可以学我说话的，就他用他的声音来学我讲话。我帅不帅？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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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最帅。你最帅。对。可以。不花吃个药。啊、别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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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这个盒子看一看。这是哦 ，MM 豆定制款，看一看。这个，这一个这个盒子。这是谁送给我的？英，一个字。情人节当然要送巧克力了。祝大仙早日找到仙嫂，也祝阿才早日到那个叉 Happy Day 英啊，感谢英的这个巧克力的
谢谢谢谢。啊，我觉得他这个娃娃挺好玩的呀，就是你很烦的时候，你对着他说话就行了。今年过年不收礼，收礼只收旺旺大礼包，可以。旺旺雪饼，小时候感觉旺旺雪饼有点过分，为什么会觉得鲜贝会比旺旺雪饼稍微好那么一丢丢呢？对不对？这个旺旺雪饼是这样的，对吧？你会感觉到上面有一些花，你会看到上面的这个白色的小球很多，但是你打开过后就是怎样的感觉呢？对吧？你会发现上面这个白色的是个球啊，少了一半，它居然印上去，你说它是不是很过分？对吧？你懂我意思吧？很烦。还是那个味道，真棒。你看鲜贝的包装就老实多了，它上面有多少料它是画在上面的，好吧。但旺旺雪饼为什么比较好一点呢？因为它味道比较均匀，那个鲜贝的那个味道不是很均匀，你懂我意思吧？就是你旺旺雪饼你每咬一口下去是感觉一样的，那个鲜贝它有的地方，哎，这是上次吃过的那个经典大蒜味的这个东西。啊，这个还有，你不会是旺旺家的员工吧？还有给了我一个发箍，谢谢你。不是，信呢？然后一包辣条，我赌一包辣条，你这一边是什么？哦，这是绑在一起的，它这个看一看，这个叫无敌爆炸帅。哎，我有个那个他们的那个东西呢，跟另一个哭，这个现场上面有同学们，就是这一次大家过来都有带那个，要么是带的这个叫无敌爆炸帅，还有带的是这个还有灯，这个屌爆了。大神啊，不是，他们声音比我好听多了，我那个叫不出这种，是吧？张大仙如果是晚上的话感觉更好，是吧？一个是无敌爆炸帅，还有一个是这个，这个有点亮，可以。就是这个效果。我看他是谁，好吧？哎，他怎么没有放那个信在里面？没信呢，你看一看信在哪。哦，有，啊，有个鬼，他这个袋子下面那个底板被我拆了，信呢？这投石不留名吗？谢谢。大儿媳。这是大儿媳给我送的这个礼物，谢谢你，谢谢你，感谢大儿媳。
就是抱枕啊，可以先放更啊，这是梧州龟苓膏，皇家梅。啊，其实我晚上吃过了，我本来是准备今天给他吃一波的，啊，我看我有点饱，我怕我吃的撑了，吃撑了等下玩不了了。是谁给我送的呀？龟苓膏。来，你拿一下。想吃？你看着我吃吗？给枕边人的情话。大仙的枕边人呀。啊，2018年8月21日。8月21日。现在都10月份了呀。哇，这2个月之前都写好了的。感谢这个大仙的枕边人呀，是吧？谢谢谢谢。好，谢谢大仙牌死粉，谢谢你。看有没有尿不湿，这样就不用老是跑厕所了。我真的要锤死你吧，你怕是个妖怪吧。可以，我们才看到1/3，我的天。这是什么？加治宝，这什么东西啊？这啥？这什么意思啊？戴头上的吗？啊，这怎么用啊？这什么意思啊？这个，这什么东西啊？干发帽。哦，洗完头就把这个捆到头上就行了，是吧？这是，这是什么？碎石特选，工人干。喝的吗？哦，这是普洱茶。好，这是信。蒸汽眼罩，你们有用过吗？我觉得这个还可以。5片，日本进口，谢谢谢谢。好，这是一封信。哦，存储袋，这没信。哦，信在这儿啊。哪个美丽世界里？哇啦啦啦啦！给大仙，快把为师的马牵来！不要念哈，不参加 FM 活动。哦，那谢谢这个。快把为师的马牵来，谢谢你。好，我先把这个信放着，信都统一后面读。电台就这样就有素材了。好，这是给了我一个粉色帽子，我看看。行吗？兔耳帽。好，谢谢微末凡尘，谢谢你。啊，但是他这个什么都没有写，特别实在。从这个这个牌子应该是叫热风吧，我没有记错的话，去热风给我拿了顶帽子，然后就溜了。
头太大戴不上，戴得上戴得上，只是我不想破坏我的发型了。嗯，好吧。嗯嗯，这个没有留名字啊。嗯，这什么？这是一瓶护手霜，一见到你就想吃冰棍儿比心。感谢吃冰棍儿，谢谢，给了我护手霜。其实，看到没？嗯，啊，这是护手霜。OK。嗯。信量拿出来，单独拿出来，很短的一封信呢，是吧？一见到你就想吃冰棍，谢谢。护手霜放。嗯嗯，哎，我真的是，这真的是出门一趟，一年零食解决了呀！真的一出门便做个见面会，就可以成天到晚的骗吃骗喝了呀。给了我好多贴纸，做的小贴纸。嗯，看看这里面是什么。嗯，还是很多小贴纸。哎呦，做好事不留名了吗？夕阳生，可以。怕我身体不好。然后给我弄了很多西洋参，谢谢谢谢。没信呢？啊，这个哇，这个还定制的袋子。先纸板芬芳，张大仙，遇见乘风来，除魔天地间斗，1688每晚七点半有个神仙在直播，谢谢。啊，有信，他这个藏的太好了吧？他贴在这种角落里面，差点没看到。来。淡水一方游过来，谢谢你，山东仙友前来参见。好，把这个信留着。淡水一方游过来。嗯。哎，我等一下，我好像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今天到底是个什么盛况。这个。他们这个现场这个门口有一个这样的东西，看不到吗？然后要聚在一起，要不要？哎，你是大仙粉吗？快点过来呀！这你都不过来，是吧？赶紧过来，在这里集合，然后就好多人在一起。应该是今天来了多少人我没有统计，我反正就知道好多人啊，收起来。这都是值得纪念的，我之前都没有感觉线下见面都没有这么正规，对吧？然后现在就是有同学主动去弄这个东西，我感觉特别有范儿。
别弄错了，为你吃点儿。有你的快递，百胜快递。小正亲情奉哦，小邪啊，怎么你刚才不是送了东西的吗？怎么又有啊？这是什么？他怎么送了这么长一串袜子给我啊？哇！快点拿开，不要让我看到这个东西。好，感谢小邪，谢谢你，谢谢你。你看这个扇子，你没明白是什么东西吗？他怕是个妖怪，好吗？关于瑕疵牛皮远古对吗？不是，这为什么这好，感谢半冷，谢你。哇，怎么这么实在啊？男神阵，啊，为什么银行卡都有啊？假的，嘿嘿，哎，这笔该不会是真的可以用的吧？看这个，看到了吧？男神阵，然后它里面卡都装好了，看一下。啊，这男神阵太假了吧？我以为会印我个照片什么的。啊，谢谢这个同学。看看信在哪？这是他的信吗？应该是。发现一种刮刮乐卡片，哈哈，阴阴怪呀！哦，刮刮乐卡片，看一下这个东西，这是一张这个嘛，对吧？然后它背面就是这个，然后那个模仿这个语音的，这个打开是什么？等一下。我先刮一个啊，我是阴阴怪，没事干就他这样玩的，看懂了没？好，我晚点玩，我不然我这个今天晚上我就刮过去了，我这个后面还有很多礼物要展示，我们挨个谢一波好吧，谢谢。等一下，我去拿个喝的。
然后谢谢办卡的朋友，谢谢谢谢。哎呀，我挑着看了，那应该要打游戏了呀。嗯哼，拆封信。嗯绿色部分别念，可以。啊，感谢这个想成仙的妖怪，谢谢你，谢谢你。这个信留着，把信都放好。嗯，啊，放好放好，打会游戏吧，休息一下，休息一下。还有很多，我要不要这微博拍张合照拉上去，好吧，谢谢各位，谢谢各位，感谢给我送礼物的各位同学们，好吧，我们先打会儿游戏啦。嗯嗯，你还想看，哎呦，待会儿拆，待会儿拆。嗯，打会儿游戏，打会儿游戏，拆累了，玩一会儿，玩一会儿。嗯，别打了，我要看小迷妹的礼物。这你兴趣这么大？嗯嗯嗯嗯，看蛋糕，蛋糕放一直放在旁边在。好吧，蛋糕一直放在旁边在，这个蛋糕准备关键时候再吃呀。对，有同学他说这个为了我这个准备了一个蛋糕，你看到没有？这上面有个手机，我不是答应大家吃手机吗？他帮我完美想到了解决方案，我这个过年就可以把这个蛋糕拿出来吃了。这上面有一台 iPhone， 你懂我意思吧？你们看到了吗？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到啊。嗯嗯。然后里面有个手机，完美。选英雄，玩武则天，吊打元哥。毁坏。哦，等一下吃吗？还有心思，妈，我的时间线跟别人不一样。一会儿吃，一会儿吃，主要我晚上吃的有点饱了。谢谢办卡，谢谢办卡。东方不败，还剩五秒，上来秒选，怎么了？他要干嘛？他这阵容不是很完美吗？有什么问题吗？这把阵容？你打元哥肯定还选武则天，好吧？嗯，嗯哼。欢迎来到王者荣耀。早起。敌军还有五秒到达战场。马歇。请做好准备。嗯。全军出击。思考一下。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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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有一技能，开始快速刷兵，两颗球打到他，拉走位，送球，不着急，侧边位 A 一下，一技能大球，再见。哎，这没打到，不可能吧？好，我们看能不能抢个小野怪。啊，小野怪没有了，上路能打吗？别急，想看新皮肤的阿珂。阿珂不是皮肤早都出来了吗？多草里啊，他们应该是往下路在打架。现在我们就安心清兵，不着急，是不是？把这个线都清完。他应该是抓下路了，我应该提醒一下下路。嗯，肯定去抓他了，他还没有意识过来。因为我刚才看这边的时候，这个野怪没有的话，我觉得他们应该是红开往下面刷的，对不对？结果他们人呢，一个都不在，这玩个鬼！哎，人呢？好，果然去抓下路了，下路没了。他们应该会来抓我，我们在这边诱惑一下。可以打呀，吃口药，他被晕了，打不起来。他刚才没顶到这个人，我们现在干嘛？我想一下，哎，没事做啊。嗯，你有多少皮肤？我皮肤全部有啊，除了那个两个内侧的没有啊，其他都有啊。嗯。好，打了他一套，下路直接给大，都在这边蹲，给了个大招让他知道了，可以了。那现在你要干嘛呢？我们直接把回响之杖一做好吧。我今天感觉有点小累，我发现我真的是宅久了，每次出门就有点犯困。其实我已经回来睡了一觉，但是我还是有点困，不知道为什么。星球集合。这个蓝 buff 让给我，谢谢。啊，有蓝 buff， 你这个技能就随便甩了，是吧？你在中路就不停的用这个远程技能去消耗对面法师，一技能随意扔，早点清兵，好吧？四个人去下路了，下路感觉打得有点炸，这里有小野怪，清一清，买装备打野怪。他死的比较值得，是吧？我们的队友，啊，这个野怪让给他买装备。你看这边马上也有人会出来两个，能不能打？消耗一下，没打起来。一技能，二技能，给个大球，继续打他，往这边绕。人呢？啊，都在里面，不着急，给个大招。他起一波，我推一下，推开，给两个大球打到他。二技能一扔，是吧？往这里面撒球，啊，没有打到，不着急。清兵是吧？有蓝 buff， 这个技能随便丢，不要省。往这个里面不停的丢大球就完了。啊，咬住我吗？哎，哎，我这边，我，哎呀，这个电量卡的我动都动不了一下。烦，充电。没电量了，给个大，大到了，差一下，秒掉，完了，秒不掉，这什么鬼？我们这边死光了，真炸裂。没有电量害了我自己啊！慢慢打，他们后面有点难玩的。他后面那个元哥顶不住我这个纯输出一套的大招的。你这个随便一个大招把那个元哥打一下，然后我们这边，阿珂刷起来就完了，好吧？不难。救救我！
有没有搞错？太假了吧！咬住了，中箭，闪现一刀，行箭二一一打，什么？拉手位，烫烫，擦一下，朋友打。哇，这什么鬼？乱七八糟的操作，怎么玩？一套漂亮，助攻拿到了，还能打吗？他咬住他了，拉走位，不慌，推一下，好，他要秒了吧？所有人，我们先把这个中路兵线给清了，不着急，把这个中路清掉。张，我感觉很好。你们还要看我礼物吗？不是这个礼，这个看礼物会比这个打游戏要激情一些是吗？我看到一开始这个很多人在说，哎呀，快来打游戏，怎么到后面就变成，哎呀，大仙，我也想看看别人给你送了什么礼物。虽然我这个对吧，是吧，这个。估计很多男生是不是没有收到过这个可爱的小女生送给你的东西，所以你会感觉很好奇呢？好奇就对了，请求集合，打这个人，一二一，等我，看不看？你是不是很羡慕？我自己都觉得在暗爽。我想太多是吗？拿蓝让给我，这一把就赢了啊，我们随便赢一把好吧，赢一把，赢一把。请求集合，来吧，与之一战，咬他！哎，等一下，哇，给大招，再见！你看这一波炸啊，竟然推开我闪现，哎，我闪哪里去了？没事，哎呀，痛痛痛！啊，一啊一，给个球都得死，拉走我一技能啊，竟然一技能，你看到没？这灵力的攻势，随便丢两个球，全部爆炸。有办法吗？没办法的呀，就是这么强。我现在伤害还是不够高，你得把帽子一坐，帽子一坐，这个大招让你脆皮一下就死了，好吧？大家大仙今天参加活动了，是呀，见面会嘛。吊打空气，你别闹，什么叫吊打空气了？等一下他会被我限制的，不能动到吧？他一手沉默，这样给个大招，我们接着干嘛？三个大招杀他一个，有没有搞错？来打！我现在没有蓝，给大招，是不是？你看我一个大招三分之一血，随便玩了好吧？随便摸他两下，他招不住了。救救我！救我！好，我痛啊！二一一，一二一，三一一，看到没？就这种连招嘛，你不要问我什么怎么样连招，很简单是吧？二技能一丢，往个大球一扔，在远处一二一，很舒服。一二一，给大再见。哎，有点近，没事。二一一，痛不痛？继续，二一一，再见。二一一，起飞啊！技能一一，左右横一，痛不痛？你不要觉得这个技能在空，你只要那个大球打到别人就可以了。你不要追求所有技能，你当然所有技能能中是好事，那你最大的程度是说你这个要不停的去触发你这个。这个大球好吧，你这个大球打到别人才是最关键的，
你那个小球打不打得到无所谓，你这个大球有控制有伤害，你当然命中这个大的，那个小的就随便打了，懂我意思吧？回家把这个帽子一出，给个大招什么妲己，元哥都是瞬间半血的，然后这个队友随便摸两下游戏就结束了，好吧？你打元哥一定要选这种 AOE 伤害的。什么是 AOE 伤害？女娲呀，是吧？女娲，小乔，或者是武则天，这种打范围伤害的那个元哥不好生存。哦，随便摸两下，你两个技能，你无论是大球打到还是说这个大招打到，别人都招不住，就这么简单，好吧？那为了生存，我们再补一手这个辉月，这版游戏就结束了，没什么好说的了。OK， 想一下，来一波211接大招，对面就炸了。我只要大球打得到边，你就一定要果断按大。你是把这个大球扔出去的一瞬间，你觉得打得到人就一定要丢大，你懂我意思吗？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是吧？121是吧？丢不到不丢大，往这边走，他给大招，我一大招，再见，砰！你看这一波他们炸了呀，对不对？这能不炸吗？咬开心啦。二技能一，刺不刺激？121，121，痛不痛？看到没？很简单，你这个装备好了后，你就往里面不停的扔大球就完了嘛。这他们有办法吗？要看着我哭泣。这什么？怎么玩？他怎么上了？哎，给个大炸！哎，我感觉很好啊。是不是？好，一手沉默有没有？211，不急，继续推。211，看到没？他过来有用吗？过不来的。他一过来，因为你这个球放一条直线，这个元哥没办法操作，他始终不能把自己真身拉过来。他拉不了真身，他怎么玩？玩不了啊，对不对？懂我意思吗？好吧。他这个随便让他咬吧，给他一颗大球，往中路走。一，好，你看半血了，三分之一。我刚刚接个大招，其实他已经差不多要归西了，懂我意思吧？有辉月，先辉月。211给大招。11推开。11气不气？有办法吗？哎，他怎么两锤把他爆死了？啊，这个不怪我啊。我们再去做个法穿，我拿个 buff。谢谢。211。星球集合，来吧，最后一波，往中路推，游戏结束了。来呀！他怎么不动啊？这个野怪就让给我。我们现在没有辉月，可能要小心一点。他们从草里面蹦出来，难得打。阿法穿一座 ，OK 了，是吧？这个大球直接跟，啊，这个人死了。好，接个大招，你看，这肯定要死了。311拉走位，211往队友身上丢，你看到没？这个球随便打，你这个往队友身上扔就完了。你这个不仅仅是保队友啊，是吧？因为你这个球实在手太长，你往里面不停的丢技能，高频率去输出就完了。你不要去瞄，没什么瞄的意义啊，是吧？你打得到就直接往里面扔就好了啊。这个没死，他要扔过来，推开，给个大球，拉走位不着急。1 2，吃口药，等大招三秒钟。我等下给个大球炸到那个脆皮就好了。2 1，给个大，啊，都没打到，没事。然后下一波一技能往这边走，推一下，211是吧？再推他一下，他受不了了吧？推开，211再见 ，A 一下，他踢到，再见，121看到没？买装备，他打不打？没蓝了，扔球，121没事，一推开。给大招还差一下，不急，他秀不动我的，算了，我去拿蓝了。
我怎么感觉这麻烦？他是不是出了魔女斗篷啊？他没出魔女，行吧？这队友随便摸两下，我给个大就行了。你现在无论是你牛魔给顶，还是说这个达摩给一技能，你给个大招，他们直接一波连招，这个元哥什么乱七八糟都得死。武则天带什么铭文？我带的是梦魇轮回加献祭。达摩肯定压了八个人头，什么鬼？一二，好，他给大，我接大，你看到没？直接残血了，全部爆炸。二技能推一下，给个大球，又眩晕的。一技能走过去，一二一，看到没？晕两个，往这边走，一二推，一技能。好，他这个影子没有了啊，这个人肯定要死了。注意看，二技能，一技能，一技能。哎，他石化我，这么运气这么好。继续二技能，一技能，一技能，往里面推。这个游戏就结束了呀，不难。二一，一，二一，拉走位，给个一，给个大，他晕到二一一，一手会月，再见，游戏结束了，朋友们。不难吧？很简单，好吧？什么局？星耀二还是星耀一？忘记了，星耀二吧，好像。打40%输出。休息一会儿，休息一会儿。还有超多礼物还没有讲解，我的妆都要花了。好，谢谢人间不值得呀，谢谢帅到炸裂蹦。我睡了一觉醒来还是有点困难，我看我还有没有咖啡，我拿个喝的。啊，找了半天没找到咖啡，那看来只能这样扛。好，我们继续拆礼物，是吧？感谢大家送给我的这个，今天见面再次感谢，好吧？一个因为有后面来的朋友们，你这样真的是搞得我这个人整体下膨胀了，是不是？哎，会把我搞得好像很红一样的，是不是啊？特别不好意思，是不是？今天还有个奇闻，是不是？那个工作人员其实都打王者荣耀，然后有一个人没有打王者，你知道吗？就是他们不是有这个来维持现场纪律的这个工作人员，有些是
志愿者嘛，然后这个，然后就五个人在那里说，哎，都在打王者荣耀，然后有一个人他不打王者，啊，他也打王者，然后五个人说，哎，这大仙今天来了，然后那第六个人他说，哎，大仙谁啊？然后那五个人就突然，大仙谁你都不知道，是吧？五个人一起在摩擦他，哎。这多不好啊，是不是？你们不要做这样的事情，是不是？你怎么能？他们五个人在一起就说这句话，玩王者荣耀，大仙都不知道，是吧？他是吧？我这五个同学真的是很给面子，说出这样的话，我非常感动，好吗？谢谢谢谢，好，谢谢发儿加油，谢谢你的飞机，感谢大仙心尖儿大宝贝，谢谢。然后好是吧，五个同学就一直唠叨他，你看哪，钓鱼688呀，你看哪，好我今天晚上回去就看一下他直播啊，我不知道你在不在，好吧，你在的话记得打个招呼，好吗？谢谢你，对吧？如果你看了我喜欢的话点个关注啊，不喜欢也没事，好吧，继续编，我是那样喜欢编的人嘛。你头发怎么这么乱？刚刚带东西把头发给带乱了。好，然后现在就是拆礼物的这个环节，是吧？今天因为去参加了个见面会，然后这个房间里面堆的太多礼物了。就是堆了这么多东西，然后挨个再给大家拆。哦，这个你看不到这个照片，是吧？堆了很多东西，我挨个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好奇，因为现在你基本上愿意在直播间看我拆礼物的，都是我的这个特别喜欢我的铁粉们，好吧？谢谢各位。然后我这里就再次提示一下同学们，这个礼物一定要。不要随便刷，因为我看到今天的确有个母亲在现场，他给我说他儿子看我视频，我很感动，然后我就小朋友千万不要刷礼物，当然你这个大朋友啊，大朋友也是看，是吧？我这个直播的你很高兴，跟看电影一样，你给我刷了个办卡或者飞机我都很感谢你，但是你一定要理性消费，你懂我意思吗？好吧，然后小朋友千万不要刷礼物，这大朋友我这也不那么端着了，你这个啊，对我的这个直播感觉到认可，你给我办过卡，我真的谢谢你，好吧？但这所有的东西都不强求，好吗？都不强求，啊，你不用说，哎，大仙，你看你这么久直播，我从来没给你刷过礼物，感到抱歉，没必要。你线下来见我是吧？我在线下的时候签名的时候，有这个学生他跟我讲啊，大仙看你这么久没有跟你办过卡，他说我长大了后工作了后我肯定会给你刷飞机的，我说没必要，你不用因为给不给我刷礼物这个事情感到有负担，感到抱歉的，哦，没必要，好吗？朋友们，你懂我意思吧？对吧？这你现在愿意看我这个就一个裸屏在这里聊天的，那肯定都是铁粉嘛。我也把这个东西再跟你说一下，你就想线下明星，你就想要线下明星大感觉呗，怎么样？啊，对啊，捧个人场就行了，是这个意思，是这个意思，是吧？可以了，捧个人场就行了。赶紧看礼物，好的。这又是哪个小可爱给我的呢？看到这个发型好像是我圆的脸，我不知道他这个是不是我，有点像环绕式的发型。看一下送给我的是什么，忍不住了，这是什么？这
佳能大刀，佳能大刀升级版。我小时候没吃过这个东西，升级版翻译到现在就是什么呢 ？Plus， 对不对？什么东西都 Plus 一下，明明一个好好的手机 Plus 一下。如果他这个要重新定位跟营销的话，他可以写 Plus 吧，好吗？那我们现在肚子有点空，可以稍微尝一下。小时候没有吃过这个东西，大刀出手，美味到口。大刀肉很好吃吗？好吃。我怎么小时候没有吃过这种东西啊？你小时候吃过吗，阿仁？你小时候吃过吗？大刀肉。你帮我开一下。哎，他没放信呢。然后送了个小猪猪给我。想吃，好吃。哎，我真的没有吃过这个，这哪里才有的呀？送了香皂给我，洗脸香皂，但我不知道他是谁呀，他怎么没留信给我？没信呢？应该有信吧？没信呢？我是谁送我的呀？这是这么老实的吗？这是送个礼物，我也不留名字。啊，这个是怎么吃啊？就直接这样吃，是他做好了然后密封给我的吗？是这个意思吗？它上面没有商标什么的呀。嗯。啊。嗯。等一下。怎么了？大刀肉。嗯哼。什么？送了肥皂给我。云养猪。云养猪，我的天，直接吃。是的，就是这个味道。大刀肉，你在这一刹那是忘掉里面有什么香精什么的，反正就是味道特别好，那种微辣小甜，吃完后这个舌头上很辣，辣的你这个口水流了很多，然后你又感觉到有一点小甜，这种辣辣甜甜的感觉，你懂我意思吗？此刻再配一波旺仔牛奶，无敌。啊！再看我就把你喝掉，喝的就是你。哎，这个大刀肉拿个给我，不是那个现吃的，给我一个现吃的，那个里面那个袋子。这个大刀肉做的很好啊，就是卫龙辣条，其实跟卫龙是一样的味道。当品尝到第二块的时候，它这个大刀肉怎么说呢，它虽然它跟那个卫龙辣条是一个味，但它做的是一种方块状，就你会感觉这个口腔都被这个大刀肉给填满了。你辣条是那种细长的嘛，比较好嚼，你这个会感觉很有充实的感觉，你懂我意思吗？你整个嘴巴都是这个辣条的味道，我感觉很好。这有点油是吧，给我。哇，这个大刀肉还可以啊，哪里的？我记得我小时候没有大刀肉这个东西啊，但它味道是一样的。
哎，你撕就不能好好撕吗？啊，这是比较油的呀。他给我的是什么东西啊？这个鱼现包装的，我拆了，吃一个。香辣味的，跟这个大刀肉比起来，我可能还是比较喜欢大刀肉，它这个太油腻了，不过也是很好吃的，它属于香辣味。我这人喜欢吃香辣甜味，它就是纯香辣，没有那种甜感，你懂我意思吧？又是熟悉的声音，哪种声音呢？你是不是受不了了？可以，我感觉很好。来看看，这是什么？什么？这个是 ID 油头神器喷泉摇一摇啊，油头神器免水洗发喷雾，清爽又飘逸，可以。放在这里，以后头发油的时候就可以直接喷了。感谢这位小仙女，我感觉应该都是女生啊，因为他们的字都像女生。小红发的小可爱，谢谢你，感谢小红发的小可爱，谢谢你的摇头神器。Bless， 应该是这么读吧？好，是吃的。我改个标题，直播间今天云养猪。每一袋礼物里面都有吃的，你说厉不厉害？Blaze， 哇！这太好吃了吧！这个，对你吃一个你就知道了，你敢相信？我怎么描述这奇妙的口感？里面很香，它有那个蔓越莓、花生、葡萄干、杏仁，这丰富的口感。你先咬下去，然后，哇，这太香了吧！我的天哪，我被震惊了，天哪，好不好吃？对吧？怎么这么大？哇，吃一个好饱啊，吃半天吃不完。啊，这是牛轧糖啊！啊，不是，我始终不知道这个很关键的东西是什么，用粉末状在嘴里炸开。实在太美妙了，口感太丰富了，那各种葡萄干，哇，这提香的能力太棒了吧！这个嘴里面咬下去，你不停的嚼，这个香气都从鼻子里面要喷出来了。奶粉哦，
像是的，它表面是奶粉吧。是吧？你不觉得挺好吃的吗？非常好吃。阿柴都说非常好吃。哇，这个零食让我不禁吃完甜的又想吃，又想吃大捞肉。这就是吃完甜的呢想吃咸的，吃完辣的呢又想吃甜的，左右循环，胖就是这么来的，你懂我意思吧？嗯，我的天，不行，我要留着肚子，后面还有好的东西呢。改个标题。嗯嗯，百万先有云养猪。嗯，再看下面那个东西，这是什么？这是什么？韩文，一封信。你信都放哦，放那边。嗯嗯嗯，这是来自兔小软呀，他信比较短，可以念完了。嗯，我从高二就开始很喜欢你了，现在我都大二了，高二就，哦，是的。难得你有机会来北京，我有空有机会能见到你，哪怕是远的，真的开心。嗯，也不知道送什么东西好，就挑了一瓶可爱的苹果护手霜，希望你也喜欢。好，感谢兔小软鸭，谢谢你，苹果护手霜，闻一下，苹果护手霜。怎么这么萌，让我想起了我小时候擦的那个小蘑菇，你们擦过没啊？小时候不是那个有个那个面霜叫小蘑菇吗？就是那个很可爱的那个，应该是蘑菇盖，你们擦过没？我不知道那个叫什么了，是什么啊？苹果的，苹果味的，擦一个了解一下，我看好不好用。大家看，是吧？就是这个颜色，看到没？这个护手霜用，就是这个色，是不是？这个要模仿一下这个美妆博主嘛？美妆博主他不是？哎，你看啊，这个颜色，看到没？是不是？啊，好，大家去用，是不是？标准的手势，感觉怎么样？这个不仅给他展示吃播，也要给他演示一下这个美妆博主要怎么搞。我真是多才多艺的。嗯嗯嗯嗯，哦，这个还没念到他是吧？哦，刚才吃的那个，吃牛轧糖的那个。哦，啊，谢谢小红发的小可爱。嗯，刚才牛轧糖是他送给我的呀，啊，来自这个斗鱼 ID 小红发的小可爱，谢谢你，谢谢你。嘿，我整个手都充满了苹果的香气。做啥？我黑带怎么样？好，又是一波云养猪，因为东西太多了，又是一整个袋子，这里面袋子都是吃的，这是什么？啊，我们看一下。The plus three ramen for face. OK， 来，我们一起看看最后给脸上用的。我是看懂了，前面一个英文都没有看懂，但是 for face， I know。这一款是全新斗鱼688
唯一指定的产品刚刚上线，那它在免，所以它到底是干嘛的呢？它到底干嘛的呀？有没有说明书啊？全英的来不了啊，都是韩文。这怎么还要分几个颜色啊？你哎，有没有女生知道的呀？这什么？你干嘛用的？眼霜？哦，好的。哦，对，眼霜。谢谢谢谢，感谢你的眼霜。牙膏吗？闭嘴，还吃一口，一天到晚想着怎么害我。来放好。小星星送给你。好，里面又是很多零食。这是什么？记忆力维持。我好像很需要这个东西。记忆力，我不能这么读吧？记忆力维持的什么鬼？是什么？口香糖啊。吃吃吃吃吃。真的吗？这广告是玄学吧？你吃这个东西可以保持。我很感动。哇，这个味道也太……你感觉有种那吃草的感觉是吧？那地上的草，然后它上面还写了“记忆力”几个字，你看，看到没？记忆力最可恨的是什么？下面写了个中高年相，好吗？你可能看不到吧？这个中高年相，对焦对不了吧？机能性表示食品，中老年人吃的东西，我不知道是不是啊？它日文嘛，日文你跟汉文可能意思有点不一样，但基本上都是这种日式吃的。随便再猜一个，哇！我先把这个吐了吧。哇！我感觉我记忆力是不是真的提升了？它是让你保持清醒，这个记忆力能不提升吗？这什么？巧克力片，巧克力饼。你看，就是这样嘛。给阿才巧克力饼。等一下，我把他信拆了，他信在哪？送给比星星的你哈，零食藏了一个，我要留着肚子呀，后面还有好多零食，真的是云养猪，开个见面会要胖30斤，啊，这又收到了这个蒸汽眼罩14片，个鸡汤，啊，那我现在就获得了5+1419片蒸汽眼罩，谢谢，噔噔，护颈贴14枚，可以。你玩过吃鸡没？这就是捡装备，可以。我出去骗吃骗喝，还可以骗用的。感谢感谢。这脖子不舒服了，就可以贴一片在脖子上面，应该是这个意思，好吗？蒸汽护脖。这什么？
这什么东西？无槽使用法，这样这样再这样，怎么玩？哦，他这个留给我万圣节的时候用的吧？他就是可以把你这个桌子搞得很像这个很多蜘蛛网一样的，是吧？他就扭啊扭啊扭，然后啪叽，就像那个蜘蛛网一样，好吧？是这么个东西，我现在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吧，这个没什么演示的吧，我留着万圣节的时候装扮我直播间用。啊，真的是万圣节的东西，他帮我想了这么好了吗？现在才十月份。可以，谢谢。这是什么？湿纸巾。一落，谢谢。哇，他真的是，我这生活用品都给我买了，是什么？这也是的，小南瓜头，看到没？嗯，感谢。这哪个？谁送给我的？这是什么？哦，这个是那个充电器。你这样怕手夹到了它就可以这样玩，你懂我意思吧？因为我不是说我这个手经常夹到吗，夹到它就把那个变成一个这个弧形的，它就不让你夹你的手了。这个哎，谁呀、啊、这么贴心的呢？就是他怎么没有留名字？鹰，他叫鹰啊，同一个人送了两袋，这也是个鹰，他送了两袋东西给我，我的天哪，他真的是把我这一年要吃的要用的都给我准备好了吧？这么好了吗？谢谢谢谢，可以，谢谢谢谢，是鹰鹰鹰，你到时候看，嗯，对对对，好，感谢鹰。好，再看下一个，这个是好利来月饼，用爱团圆。这是什么？张红发先生亲戚 ，from 巴耶娃，巴耶娃暖胖暖手充电宝。胖宠暖手充电宝，这是一个充电宝，拆吗？让阿才拆了，我们再拿来看。这个是你们用吗？我记得好像有一段时间，大家都很喜欢用这个什么鬼，这个王者荣耀的那个方向键嘛，就是按得很累，它就是装到那个手机上面，然后用。你们用吗？我记得有王者刚火的时候，好多人都想用，是吧？后来最后还是没有用，但是我会尝试用一下的。我玩关羽可以用一下，好像就不用那么累了。你们现在还用吗？当时好像特别火，现在应该叫特定英雄可以用一用。好，这是暖手宝，可爱吗？可爱吗？是真的暖手宝。